江北鲨之船早就多巴胺氛围感传达。姐妹们，最近江北鲨船超越2周年，简直要掏空我钱包了。平时舍不得买折呀，居然1.5折，直接全款拿下。这么多颜色的毛衣可以来选择了，多巴胺穿搭在这轻松拿捏。看，我把小彩虹穿在了身上。气质型姐妹可以来大雅家看看，版型极简中透出高级百搭的设计。现在这几款是一口价只要400多，100%羊毛大衣居然1000多就能搞定。那毛衣外套都选好了，内衣可不能落下。像我经常买的曼妮风，现在2件只要298。掐重点，除了店里本身的活动，还能叠加商场周年庆、百万秋冬货品，全场奥莱价再7折。单笔消费满额，还有机会获得双人游轮等多个惊喜。买之前记得在抖音叶奥莱提前抢券，超级给力！所以快带上你的富婆闺蜜一起去逛逛吧。